今天无锡的天气颇为宜人，凉风习习，极为舒服。可是前2天啊，真就不是这么回事儿。那就像《水浒传》里边白胜啊智取生辰岗，然后这个挑着酒担的在那唱的那首歌。赤日炎炎似火烧，当然现在因为水利灌溉系统发达，倒也不至于野田河道半枯焦，但是这个赤日炎炎是真的。哎呀，那个一推门就哇一下，感觉一股热浪袭来，真是受不了，只能躲在家里。为什么呢？家里有空调啊，所以开了空调之后极为凉爽。可是啊，这个就让我想到一个什么呢？想到我小时候啊，那个时候咱们国民收入也相对比较差，经济啊这个还处于这刚改革开放还在早期阶段，是吧？国民收入相对差，所以很多人家里边是没有空调的，起码我家里就没有空调，我舅舅家也没有空调。那南京呢，真是夏天的时候极热啊。所以各种的这个手法降温。那比如说啊，这我就记得那时候一定要铺上凉席，然后呢铺了凉席之后啊，还不能直接睡，还要先拿这个水啊擦一遍凉席，这个样子温度再降下一点，躺在上面。可是饶是如此，根本不顶用，一会儿就满身大汗，就躺在那什么也没动，就这个啊热汗淋漓。那怎么办？就去冲澡啊。就是凉水冲一下，也不是洗澡，也不打肥皂什么，就凉水冲一下，一擦1分钟啊，就躺着继续睡。睡上那么一段时间之后，又会被热醒，再去冲一下，然后再继续睡。一晚上洗6、7回澡，没有什么夸张的。不仅仅是我母亲也是一样，就是俩人轮着过去冲凉啊，因为实在是太热了。现在也有些朋友一晚上洗7回澡，但是人那个呢，他这醉翁之意不在酒，他不是为了洗澡本身，就是甚至有时候不洗就直接上2楼，是吧？我说这个上楼睡觉啊，你别想歪了。可是我们那时候真不是为这个，就是因为太热，非得要冲一下降温才行。我就记得那个时候，除却这个降温啊，这个物理降温嘛，浇凉水之外呢，还有就是拿电风扇吹。扇子，手摇扇，人人家里都有大蒲扇，一定是一人拿一把在那扇，对吧？但是如果有电风扇呢，也懒得用蒲扇。电风扇是2种，一种是吊在顶上的，那时候家里基本都有装，像现在好像还有些学校。可能还有吧，就是那种吊在顶上的转，那个电扇其实效果是不错，但是唯一的一个迷思是什么呢？我们从小到大老担心那个东西掉下来之后，正好一旋转把你头给割掉了，就类似于《死神来了》里面那种场景。可是前些天我好像在哪个上面看到一视频，那风扇还真掉下来了，但是也没说把谁给头割掉，只不过砸伤了人，倒也是真的。反正那时候家里面顶上都有这种吊顶的，不是微风吊扇，很大的电风扇吊在顶上吹来吹去，也是用来降温。再一个呢，就是会有这种落地扇啊，这种底下有个支架的啊什么的，放在那儿就是对着你吹摇头的那种。这个东西现在是极不值钱，完全不当回事儿。可是当年这算是一个大家电啊，就是还挺金贵的，不用的时候还拿个罩子把它罩着。就像电视机那时候也有罩，反正那时候人是手巧啊，还不是确实是比较珍惜这种电子产品，几乎会给每一个电子产品都套一个罩子在上面。收音机以前那种大收音机、收录一体机也要套一个罩子啊，用布做一个套在上面。显示器也套一个罩子，然后这个当然那会儿家里大部分人也没有显示器啊，电视机要套一个罩子。洗衣机啊，那种开玩笑，而且以前的洗衣机很多，它不是像现在这样的，不是什么滚筒啊，就这种竖着的，这叫什么说法的？它是一体的嘛，现在就是甩干和这个洗都是在一个桶里，就双缸洗衣机，对吧？以前是那种就是分开来的，洗衣机很长，这边是洗好之后拎出来放到另一个甩干桶里面去甩，带甩干的啊，有些还不带甩干，就放到甩干桶里去甩，所以它很长，就这样这么大一玩意儿，还给它做一个套，不用的时候也套在上面一个罩子啊，把它罩得好好的。其实像电视机什么就真不该罩在上面，影响散热啊，是吧？那时候也不懂，做个罩子还挺费劲的。可是就是因为
冰箱我是没见过有人用罩子的，那是太夸张了。但是也有说，我听有人说他家小时候冰箱也有罩子，就是罩住前半边，后半边是开着的，就是前半边可以罩着。一个是防灰尘，二一个呢说是什么这个保温呐。可以省点电，哎呀，这各种说法，那都是相对比较艰苦的年代里边想出来的各种奇奇怪怪的玩意儿，反正各种罩子啊，就是电风扇吹顶的，然后落地的。那后来呢，还有微风扇，小微风扇大家现在应该还见过吧？那东西挺好，吹一晚上呢不会着凉。还有微风扇架在床头的，什么各种，反正就是没有空调。我是记得我们家是小学5、6年级的时候，就是1995、96年的时候才有了第一部空调，而且不是现在的什么分体式的或者什么柜机，不是，是窗机，就窗户上拉一口子，让空调塞在窗户上面，后半段就是露在室外，然后前面对着房间里边，这叫窗机。一开起来呢，跟拖拉机是差不多，有一瓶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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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就这个样子啊。但是也确实就凉快了很多。我就记得第一次吹到空调的时候，我在家里面有空调了，我兴奋的在床上跳来跳去的，就是真的是凉快了。可是那是很后来的事儿，小时候没有空调，没有空调就吹电风扇。但是大家还记得吗？那个时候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电也不够用。到了夏天高峰期的时候，电不够用。现在起码我在江苏这一块说什么限电、停电、什么轮流停电这种事儿，我是多少年都没有遇到过了。在东北的时候还偶尔会遇到，也很偶尔了。在江苏我就没遇到过，除非呢，如果现在是停电，就是一定是什么出故障。哪出故障了或怎么着的，就是暂时停一下，否则正常情况下是不会什么轮流限电的。以前是要轮流限电的，到高峰期的时候，工厂还要停工，就是保证居民用电，然后再晚一点工厂再开工什么的，就到这个程度。就是电不够用，而且呢，可能那个时候的所有的设施都不够好，说经常跳闸，或者底下这个变电箱就坏了，什么抢修一下。所以我就记得我那时候暑假住在我舅舅家啊，我舅舅家那时候住在南阴阳营，就是今天非常靠近上海路的一个地方。那个地段现在还挺好的，当年也还可以。可是呢，我就记得我住了一晚上啊，不是一晚上，住了1个月啊，中间有1个礼拜。几乎可能是那个最热的那段时间，用电高峰期啊，还不怎么着的，几乎每天晚上到了8点钟左右，7、8点钟就会停电，停上2小时。所以一停电你怎么办？家里一个是那时候家里家都会备蜡烛，说一停电点说赶紧滴个蜡，哎呀这里有气儿了，哈哈，不是这样啊。那备个蜡烛是干什么呢？就是停电的时候拿出来照明用的，点一下一束鬼火放在那儿啊，彼此看也看不太清楚，有一种朦胧美。不会点很多根，因为挺贵的那蜡烛。然后呢，就是点一根蜡烛，起码有个照明。然后怎么办？电风扇也停了，没电了，就只好坐在阳台上。坐在阳台上呢，相对来说有风嘛，会舒服一点。坐在阳台上，我跟我舅俩人就对坐，然后一人拿一把蒲扇在那扇呐，就是瞎聊天。那时候很多什么构思的各种乱七八糟的事儿啊，说在那什么编个什么东西啊，瞎说什么的，都是。其实我舅舅大概也知道我在那儿胡编乱造，就是看着好玩，就愿意陪我瞎聊天呗。我们就坐在那儿，就是阳台上啊，就在那儿瞎聊天，一聊2个小时，然后灯一亮，哎，来电啦！那时候来电了是会听到整栋楼会欢呼啊，哦，来电了！然后赶紧大家又跑到房间里面去吹电风扇，或者可以看看电视、打游戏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我突然想起来，当年的没有空调的日子啊，真的是挺煎熬的。现在人就跟这一样啊，就跟咱们东北同胞是一个路数的。按说东北那地方特别冷，所以呢，我们很多南方朋友想象的东北人是特别能扛冻，然而其实他们特别不能扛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很早就开始供暖了，然后就躲在房间里边。东北是这样的，东北的空气湿度比较低，那么冬天虽然是很冷，那个风刮得脸都疼，但是你只要一直在外边走，衣服穿严实，一直走，其实还好。你不能停下来站在路边，那个就特别冷。只要一直走还能扛，然后走到家了，一进家里暖的恨不得就穿背心，就这种样子。真的那个供暖都暖到根本受不了。
就是都得开个窗透条缝，然后穿个背心，或者甚至是干脆就扒光啊，这个穿个裤衩，热的不得了，跟大夏天似的。所以他们其实非常不能抗冻。我们东北亲戚只要来了江苏这儿啊，无论是来无锡还是来南京，全都受不了。像我北京的这个姑父，他来南京要到什么程度啊？空调要开，电热毯要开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要再加一个热水袋，然后这个被子不是这么一条嘛，睡的这个就是脚的这一头，还要拿那个绳子啊，睡的时候给它扎起来，就是这样不漏风，然后再卷一道，就到这个程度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我们觉得非常的 OK 啊，就坐在房间里面，完全不觉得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因为习惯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但我们现在是什么呢？就完全不行了。这个东西真的是由奢入俭易啊，由奢入俭难，由俭入奢易。你一旦习惯了相对舒适的条件之后，再往回倒就很难。我就记得有一年我是在东北过的这个冬天，快到春节的前几天才回南京。然后我还做了一直播，大家记得吗？我在那房间里面直播，然后就一直就这么打抖，然后那个弹幕还说你至于吗？冷成这样，而且我还开了空调。我说你不知道是真冷啊，就刚回来不适应。所以我们现在也是一样，现在要不给你开空调，你这想死的心都有了。我说实在的，根本感觉坚持不了个3-2分钟就浑身受不了。那以前天我觉得比现在还热。然后也没有空调，也就这么挨过来了，是吧？就突然回想起来那段时间还挺有意思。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没有空调，加上又停电，所以才能跟我舅舅坐在阳台。不仅仅是坐在阳台上跟我舅舅，那时候还有很多人会把床搬到路边睡，也可见治安也还可以啊。按说那会儿不是这是严打，就是严厉打击刑事犯罪，就是因为社会治安不够好才严打嘛。可是确实我记得没错，真的是夏天的时候会有很多人睡大街，他不是没地方睡啊，他就是从家里搬出来，然后拿个床或者一个什么那种行军床什么的，就在街边就在那儿睡，然后天一亮他再回家去，就是为图凉快啊，贪凉或者怎么着，真不少见。现在是肯定不可能了，当年还真的是有。这你说的当年是多少年呢？大概是30年前。你想想我5-6岁、6-7岁的时候嘛，30年前的时候，那时候真是这样。反正现在当然我们现在的生活变得越来越幸福啊，空调啊什么这些东西根本就不当回事儿，用电无忧，用水无忧，对吧？可是当年那个艰苦的时候，也有那个时候的美好。大家明白我说的是什么吗？不是说我们想回到那个时候，肯定不愿意啊，对吧？就是你要想回到特别简单，你把家里空调拆了就行了，送给我，正好我这空调有点要坏了的意思。对吧？你拆了送给我就行了，然后把你的这个家里那个叫什么的，把电的那个总闸拉掉，你立刻就回到那个时候了，很简单，把你网断了，你就恨不得要死。可是所以说不是要回到那个时候，可是那个时候确确实实又有那个属于那个时候的美好，人和人可能更近一些，但是这种近未见得就真正是我什么远亲不如近邻，我就跟一家人似的特别好，不害你，不是，它表面上近一些。现在的城市里的人呢，表面上就很疏远了，客客气气的。其实这样的客客气气挺好的，不像以前动不动家长里短的，长舌妇还打听别人家，搁你家打听完了，转脸就去别的邻居家说：“哎呦，你知道吗？那小宋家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呦，出什么事儿？你跟我说说。你不知道啊？哎呀，那大事儿啊！怎么大事儿？马桶堵了。哦，马桶怎么会堵的呢？他堵了马桶，会不会把我们整栋楼给堵起来什么的？那时候真就这样啊，跟神经病一样的。现在不会了。所以那时候有那时候好，现在有现在的好，但是整体来说，现在就是比过去好得多，这个也是实话，是吧？各种舒服，各种便利。通过这个，我就回想起来当年没有空调的那些日子。也还真是，有时候我记得我还跟我妈说呢，说，哎呦，那时候都怎么过来的呀？真的是吧？你有时候会想想，所谓痛定思痛，痛革如灾啊。想想那时候没有空调，动不动停水停电，怎么过来的呀？现在真比那时候好太多啊！想起来和大家聊聊。OK 啊，这个话题就说到这里。接下来广告时间啊，还是我淘宝店，也没什么新鲜玩意儿。收费节目呢，大家挑挑自己喜欢的。丰俭由人，真的买了就不会亏。然后有零食那个海盐芝士小方，
新上线的，价格也比较便宜，又很好吃啊，奶香浓郁，回味无穷，可以去买来吃一吃。那还有其他东西，大家自个儿去看吧。总之，谢谢各位收看，也谢谢各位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